呢？264直接一下出发。一下出发不行。还不好顺啊，哎 ，Q 呢？
玩得好花啊！ 这螳螂挺厉害的，说实话。 吼吼吼！ 跟操作、跟实力没有任何半毛钱关系。
那一区太夸张了，真的。你要说我打不过别人啥之类的，我很好接受的，让我吸取吸取我失败的教训。打那个破一区，你让我吸取什么教训？我哄着他们玩，他们都。